在赵丽丽的体内发现了致幻剂，这份致幻剂的成分和08年杨建命案现场所残留的致幻剂成分配比相似度达到了 99%。 死者赵丽丽从事模特和直播工作，有个富二代前男友叫姚书汉。两人分手后，赵丽丽一度陷入抑郁。 哎呀，你这个臭小子没一个正形，一天能吓我八遍。怎么样，这一时一不错吧？哎，你咋知道的？我咋知道？还不是我让你换了这些鞋。我就跟你说了，周一有空的时候多去我这儿坐一坐，咱把这水果摊做成水果店，最后走出国门冲出亚洲，成为世界。哎，住！我知道你又开始拉我催眠了。你说我都这把年纪了，信你那个什么催眠，我还不如信心菩萨。 周一，我都说过了，催眠它不是神学，是科学。你说我为什么让你把这些都换成绿色呀？因为我卖蔬果呀。嗯，你看啊，这都是绿色的，都是绿色，生机勃勃，能让顾客产生联想刺激。这就是催眠技巧。行了，我都会背了。哎呀，我说风平啊，你啥时候能听我一句劝？
像人家一样找个正儿八经班上啊。周爷，我不至于吗？你公开吃屁！行了，拿去吃。嗯，上次给我的还是涮了。哎呀，你多吃点水果比吃那个糖强啊！你小心长虫牙啊！行，忙了啊，别贫了。喂，沙校长。 臭在脸干嘛？周一给你的，真的，我还能骗你吗？哎，别光顾着白吃白拿，我在正经事儿。 给他抓紧吧！放心吧。喂，别茶壶掉了，爸只剩嘴了啊！周阿姨，哎，有空去我这坐坐。啊，好嘞。来。 不是，你们警察都这么早起来办案呢吗？进来吧，随便坐啊。我知道，你们这次来啊，不就是怀疑我杀了赵丽丽吗？你和赵丽丽为什么分手？那是因为她脑子有病。要不是因为我。 他怎么有资源当上模特呀？跟我好了之后吧，还说我必须要把他当做唯一。哎，你说哪个男人不喜欢美女啊？嗯？所以，我跟他分手有问题吗？ 知道来客人了还穿那么少，滚进去！不好意思，这个快递是你寄给赵丽丽的吗？什么呀？我们现在有理由怀疑你跟这起案子有关。 请解释一下，你寄了什么给赵丽丽？什么意思啊？啊？在当嫁祸是不是？这个快递不是我寄的，这上面的字也不是我写的。签名字迹是吧？没问题。 清楚了，他那么风骚，这很容易被人盯上的啊！万一有哪个男人对他图谋不轨，这也正常，这只能怨他自己。那可怨不得我。把门关上。 谢谢。刘出汉的嫌疑还没有洗清，让小刘去他家蹲点，进出的人都记录下来。好。
先生您好，您的目的地到了。老树汉，那你谁啊？ 回去睡吧啊。 我先把小刘发回来的照片贴了，新增的这些照片都是出入姚书汉小区家门口的人，有的拍的不是很清楚。等一下。 快递员，喂，小刘，你拍的照片里面有一个快递员，背了一个大包，还有印象吗？有，我看一下。快递员大概是10点钟左右的时候，他进到小区里边，过了没多久，我就看见姚书汉的车，他已经进小区，再也没出来吗？快递员出来了。 大概是在40分钟之后，快递员就从小区里边走了。赶紧去看一下。好。哥，你看这张照片比较清楚。师傅，别开门！师傅，您快点！姚书汉，姚书汉。
喂。不好意思，罗队，刚刚手机没电了。消息封了。在家，一整晚都在，没出去过。盯着点啊。早，宇哥，姚舒安死了，尸体在卧室。罗非呢？罗队已经在楼上了。哎，你说你一大早把我给拽来，你还抢我的活？去看。小刘，哎，罗队，去问一下附近邻居有没有看到什么可疑的人。好。死者死前应该是有大量饮酒，面部扭曲，嘴唇发紫，耳廓和耳后呈樱红色，初步判断应该是中毒的反应，而且氰化物中毒的可能性非常大。死者死前应该是对这具假人模特进行过殴打，所以造成了指关节处这些破皮的外伤。但是这些点状的伤口是……这些假人身上有针刺。还真是，你看啊。这个血液凝固之后，和伤口周围都呈暗紫色，且伴有肿胀。针上有毒，毒是通过他的伤口进入到他体内。不过详细的结果还是得等尸体先运回去做化验。尽快吧。放心吧。让你问罗非要线索，没骗你吧？是啊，我还想当面答谢你呢。不用了，这份人情需要你还的时候，我会来找你的。相信我，你将会收获更多意想不到的惊喜。哎，你到底是谁啊？你不需要知道。这是您提供赵丽丽的快递单，您看上面的字体、颜色，跟我们公司都不一样，这条码也扫不出来。啊，那你帮我查个快递件。那您报一下手机号码。13297678027，姓名姚舒翰。没有这个快件。那你去忙吧，谢谢啊。好，没事。
杨警官，这里所有的快递员都排查过了，都有不在场证明。好，知道了。他在姚书汉死之前打了最后一通电话，小刘查一下。好。小雨啊，嗯。尸检报告尽快出来。嗯。他和赵丽丽曾经是情侣。所以你怀疑姚书汉和赵丽丽一样，体内有致幻剂。行，交给我。喂。哥，我在快递公司查过了，快递单是伪造的。而且根本查不到这个快递员，可能是松手伪造犯。不是，谁让你去快递公司的？遇到危险怎么办？能遇到什么危险呀？真遇到什么危险，我直接给他一脚。记住，你不是外勤，做你该做的。可我手头上的工作都已经做完了呀。你现在去查一下姚书汉的人际关系。啊，我知道了。警官好，黄毛是我艺名，真名黄振道，扫黄打非的黄，人间正道。昨天晚上，你给姚书汉打过电话？啊，打吗？聊什么？我给姚书汉打电话呀，主要是问他到家没有。昨晚我们俩一块喝酒来着。厕所，你这碗蒸全都是我的了，一个都不用跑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赶紧吃吧！我看，看我们玩这个吧，玩这个来来来。昨晚姚书汉有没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？不对劲？不对劲？好像还真有点。就是昨晚我们俩通电话的时候，谁呀？啊？怎么在我家？什么什么人了？我他妈黄振道！他在电话里就一直吼方雷什么的。方雷？啊，对，正方形的方，草字头的雷。这个方雷和姚书汉什么关系？就听他提起过这女的，具体什么关系啊，我也不太清楚。那在电话里面，都是你在说话，姚书汉没有理你。哎呀，怪那个酒吧太吵，我就跟没听见我说话一样。那方雷呢？既然你听到了打斗声。方雷那边没说什么？好像没有，我也记不太清了。哎哎，经你这么一问啊，方雷好像压根没出声啊。所以只有姚书汉一个人在殴打吼叫，方雷根本没有出声，你确定吗？好像应该是吧，我昨天也喝多了。那你继续问着，我先出去。好。罗队，罗队，根据黄正道的口供，基本上可以排除掉他的杀人嫌疑。把他放了。好。那下一步我们怎么办？我已经派梁云去调查方雷了，晚点开会。好，罗队，这是你两天前让我调查的陆红平的档案。这几天调查姚书汉有点忙，才整理完。陆丰平，丰城人，学过散打，就读广顺大学心理学专业，但读完大一以后呢，暂时休学，后来重新入学取得了硕士学位和国家二级心理咨询师证书。他在龙州呢，与很多心理咨询师都有交集。目前他独自创办了一家心理咨询室，名字叫风平浪静。记得挺熟啊。罗队以前说过，不想遗漏重要的线索，第一步呢就是记准每一个信息。对了，
这个陆风平的家庭背景也十分的复杂，他是跟着母亲一起搬到龙州生活的。他的父亲陆海呢，因为酗酒家暴坐过牢，但是出来之后屡教不改，所以在他很小的时候，父亲陆海就和母亲邓燕离了婚。邓燕，对，2008年7月3号阳县废弃工厂杀人案的死者。你让我做你的顾问，咱们谈谈条件。在第六页。当时陆风平正在读大一，可能当时他休学也和母亲的遭遇有关系吧。罗队，杨书汉是因为迷奸方雷，方雷报警把他抓进去了，后来方雷患上了重度抑郁症，在家中割腕自杀，这是相关的证物照片。黑色的高跟鞋，红色连衣裙，跟在姚书汉死亡现场模特身上的衣物一致，所以姚书汉会把模特认成方雷，但会不会太牵强了？对于死者来说，未必牵强。你们先去忙吧。罗飞，快快快，就等你了。同志们，赵丽丽和姚书汉两起案件在我市影响极其恶劣，两案具备并案的条件，经过上级领导研究批准，现做并案处理。今天我们就正式成立专案组，根据第一被害人赵丽丽的被害日期，命名为615专案组，由我任专案组组长，罗飞同志任副组长。这两位是我们专案组的新成员。薛冰，咱们局里的电脑高手。罗队。王静，干了5年的外勤老警，身手不错。小乔还在出勤，回头他和小孙也会加入咱们的专案组，配合我们的行动。我给咱们专案组啊申请了一个保密的办公室，就在隔壁楼的卷宗室。作为专案组的一员，我们必须遵规守纪，齐心破案。都听明白了没有啊？明白了。好。对了，林教授的学生担任顾问的事儿已经通过了，这个人我们到底用不用？你怎么想？还没想好。你想好了，回头告诉我。这也太乱了，咱们是不是走错地儿了？鲁局对咱们挺好。来，抓紧，来，陆队，快点，来，把这个往那边。小刘，你把它搬过去。对，我俩这个搬这边的。完了，你俩到时候把这个往这搬。对对对，你俩把这个横过来。小孙，你这控制一下那边，对，小心点啊。来来来，搭把手。这还有个镜子呢，慢点。王哥，嗯，你干啥？哎呦，来，来吧，把脚拿走。嗯，哎，放这儿，放这儿吧。这儿还有抹布啊，
你们要了可以拿。好，好，好。走啊！哎，等等，证件。啊。自己人。哎，哎，怎么了？奶茶积分卡。啊？你这信息量有点大，我得先捋一捋。所以，那陆风平是邓燕的儿子。那他怎么知道你手里有线索呢？不知道。哎哎，你给我站住！哎，别拉我！你别拉我呀！不是，我是这儿几个顾问，你知道吗？说曹操，曹操到。吃饭，你先去忙吧。你赶紧的吧。动手了！你动手！哎，松手一个，还会使绊啊！别打我，别打我，松手！老张，松手！老张，哟，这是局里外聘的顾问，就他呀？说了自己人了。才来啊你！麻烦你了，没事。哎，走错了。快跟上啊！走，走。忙着呢。哎呀，你在哪儿？忙着啊。哎，老飞，出去。这个椅子。这个身份的资料后面还需要再核实一下，千万不能再出差错。考虑好了没有啊？啊！108年一个新命案的线索交给我，我帮你破现在的案子，合作交易。罗非，你绕了一大圈，还是我陆风平愿意且有信心接你这个案子。我可是林老师亲自点名过来给你做顾问的，能力让你放心啊。什么表情啊？质疑我？行啊，那这样，是不是只要我能找出死者被催眠的原因，就能证明我可以做这个顾问？是不是？你先找出来再说吧。别给我画饼啊！干啥去？回家。后面还有事呢，走啊！你先在更衣室外等我，换身衣服。没问题。环境不错。不对，环境老好了，收拾到现在。陆风平。哎，妹妹，那个认识一下，我叫陆风平。走什么呀？我又吃了你。好久不见啊，小凉音。你来这儿干嘛呀？我为什么不能来啊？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呢是林明鼎教授的学生，心理咨询师，叫陆风平。是我。新人驾到，请董馆长啊。来，董馆长。哎，董
不公平。作为警队的外聘顾问，需要对案件的内容进行保密。你有问题的话，自己走啊。你不信我，还不信你领导。小刘，让他签字。哦，好。陆老师，签在这儿。下好了。嗯，好，辛苦。那啥，那个赵丽丽和姚淑汉的案件，我俩看完了。杯子你拿。啊，我是之前队里发的，我咋喜欢呢？那我问还有没有给拿新队的吗？不用了，没事你就出去吧。不喜欢咱俩，啥咱俩呀？别把我带上，应该是不喜欢你。不是，也不关我的事儿啊。王哥，那个你别误会啊，是因为罗队他不太喜欢紫色，所以以后紫色的东西咱就别用了吧。王哥，我现在重新给你拿个新的杯子。不是，咱家里还有，坏。啊，透明的没事是吧？啊，除了紫色的都可以。不好意思啊，王哥。啊，hello， 可以啊，这钉都让你们弄得还挺像个样的，不错，哎，今儿难得人齐，晚上不得聚一个？好啊，是吧？啊，吃点。对，正好点到了，一起整一顿吧，咱。对呀，行。罗队呢？在里边。罗队。哎，晚上一块吃饭，你别给我逃啊！哎，带我一个，你的新人吗？五哥，你带他们吃吧，晚上我吃。哎，不，宇哥，我没啥胃口，先回去了啊。拜拜。哎，这样？没事，我替你们罗队请啊。要吃的赶紧走，一会儿没位子了啊。好，快点。好，走吧。好，我等你。哥。对了，你怎么认识陆风平了呀？高中的事儿了。当时刚搬到龙州，一到放学点就在校门口堵我。哥，陆风平都能当顾问，我为什么不能出外勤？不是带你出过吗？那不算啊。怎么不算？呀，等我呢，啊？你不吃饭去了吗？你们俩不去，我一个人去多没劲啊！哎，龙飞。正好顺路捎我一下啊，打车费。下车。一个不够是吧？两个。来，一人一个，拿着。有。要下。开车呀，等什么呢？安全带。嗯，我知道。就说你们等我吧。车不错，局里配的还是你自己的。我挺好奇的，你们警察一个月工资多少啊？有没有什么奖金啊、提成啊、年终奖的？哎，老爷，老爷，手铐带没带啊？就玩玩，没见过。嗯，哎，我发现你跟你，闭嘴啊！行啊，梁警官让我闭嘴了，我哪敢不从啊？当警察就是好啊！从现在起我闭嘴好吗？哎，罗凡，你平时。
来。快回去吧，哥。拜拜。怎么不跟我说再见啊？讨厌紫色的人不是你吧？大一为什么休学？是啊，为什么休学呀？查出两名受害者被催眠的原因要多久？饿了，先去国际煲点饭吧。见过没？没有见过。还有事吗？没有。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查出两名受害者被催眠的原因要多久？真相，那是我等待命运安排，一人面对一个未来，闯入黑暗的深邃就机会，这一次同行的又是谁，与残酷相对，害怕学不会，学不会这一次和你面对，在命运经过的入口，那沉默不舍的眼眸，是你我的自由，不到尽头不放手，闪现的画面，那是危机到来的黑夜，危险边界一起并肩，说是改变世界的宣言，宿命般的直觉打开了你的心结，让正义归还世界，归还你一切，在命运经过的入口，那沉默不舍的眼眸，是你我的自由，不要紧都不放手，放不下，
上命运的筹码，一直到你相信他才勇敢说的话，说可不可以重新在一起寻找正义的真理，在黑暗中又携手一搏，光亮起在那一刻。